那明明遗体回到校园招魂，对安全的学习场所却成为年轻生命陨落的终点。上门口有人献上一束向日葵，陌生人也来献花悼念，只因他是一位父亲。新北市某校国三男学生，只因一句“你不是我们班的”，遭另一名学生连捅十刀，却刀刀致命。与此争搏斗三十四小时，仍不治身亡。遇害学生的老师发文追悼，赞他很优秀又有正义感。怀念起那开朗阳光的笑容，感叹这世界到底怎么了？一堆法条规章摆在那，到底是伸张正义还是保护加害者？他是做事很负责的嘛，他成绩都最高啊。看到心思我一对，我就整个心就凉掉了，因为这么优秀的一个小孩，我就是长哽咽惋惜，遭弹簧刀割颈刺胸，男学生惨死刀下。这样的危险物品带进校园，老师不敢管，甚至管不了，因为现行规定致癌男性较团喊话教育部应该要负起全责
题或是国际的话题，我都能够精确真实传达最完整的资讯给各位观众。当然更多的新闻请锁定中视 YouTube 频道，记得按赞订阅分享并开启小铃铛哦。